毛茸茸的小绵羊好可爱呀，小朋友们和我一起做棉花小羊吧。我们先来准备材料，一张卡纸，一些白白的棉花球，还有胶水，当然还有彩笔哦。我们先来画出小绵羊的身体，小绵羊身子胖胖的，是一个大大的椭圆形。再来画上四条腿，我的小绵羊在奔跑。再画上小小的脑袋，就像一个微笑的形状。然后画耳朵，哇，已经看出小绵羊的轮廓了。现在我们要来添上羊毛，首先在小绵羊身体上涂满胶水，把棉花撕成小条，随意的卷一卷，粘在小绵羊身上，再来撕一撕，卷一卷，粘一粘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我们粘的密一些，一直到把小绵羊的身体全都粘满。哇，小绵羊看起来蓬松又柔软。记住要把刚才画的黑色轮廓都盖住哦。好了，小绵羊的身体完成了。现在取一团大一点的棉花团，做小绵羊的尾巴。别忘了，小绵羊的头上也要粘上蓬松的棉花哦。现在还差最后一步，给小绵羊画上五官。哦，完成了。See you next time!